饺子啊，因为我们终于也掐上饭了啊！有一回光良酒业给我们送来了2瓶酒，让我们拍个视频。后来想来想去，我们这儿也没有能喝酒的人啊，这酒量都菜雷逼，那怎么办呢？后来想来想去，咱给他泡了吧。后来我想出来个点子啊，就是说每个人跟他们家选一个家乡里面道地特产的药材，我们就给它弄到一块儿去，把这个酒给它倒进去泡一泡，老师，这是什么牌子的酒？这个太强了啊！光良酒，光良酒全是粮啊，这里面光是粮，没有别的东西啊，全是粮。我看多少度？这个42度的2瓶42度的酒啊，粮食酒。开泡，首先就我来了啊，这个是黄芪。黄芪大家知道我是山西大同人，我们那个县城叫浑源县，可能有些人知道啊。浑源县它在衡山脚下，衡山就是北岳衡山的衡山。那个衡山上面产的黄芪很出名，就是叫正北芪，北芪啊，说叫北芪或者正北芪，说的就这种东西。我爸爸给我讲过一个故事，他说他年轻时候在乡镇下乡的时候，那些老百姓送给他的黄芪，他喝了黄芪之后就感觉肚子里面鼓的跟一面鼓一样，鼓的就很厉害，就是说这个黄芪补气啊，你要是气不虚的人喝了之后肚子里面就会气很多，这是我老家的道地药材黄芪啊，衡山黄芪，搞里头，哎呦搞出去了，来，我家的黄芪给大家说一下，黄芪起什么作用啊？黄芪可以补气啊，黄芪可以消肿，黄芪可以利水，黄芪还能治这个疮痈肿毒啊，可以脱毒外出，所以说黄芪好啊，尤其衡山黄芪好啊，我们老家的衡山黄芪好啊。我们老家那个黄芪啊，就是现在也不是纯野生的了，就跟大家实话实说啊，不是纯野生的，就是我们那些山地他们就拿那挖掘机给它整个就弄稍微平整一点，把这个黄芪扔到那儿去，让它自己长就行了。黄芪这个东西长很慢的，你像长这么粗的黄芪就得好些年。我们老家有句话说的叫什么？1年1根针，5年1根葱啊。我说的葱不是咱章丘那个大葱，说的就是那种小葱。说1年它只能长1根针那么粗，5年长1根小葱那么粗。这东西长得很慢的，所以它药性比较足。这黄芪怎么分辨呢？其实你一闻，它这个气很足的啊，就是有一股土豆的味儿啊，不是土腥味儿、豆腥味儿，有那种东西。其实这就是比较好的黄芪。我说完了，来，老陈。宁夏的枸杞，我作为一个伪宁夏人，我为宁夏枸杞代言一把。为什么你是伪宁夏人？因为我是甘肃人。也算半个宁夏人，因为老师指定要那一种筋儿梆硬的。这个枸杞，这个《神农本草经》记载它是苦寒的，但是根据服用，咱们自己吃的话，它确实是个热药。然后常服的话，可以坚筋骨、补腰肾，而且治消渴，还有周身的一些痹症，就是僵硬啊之类的。枸杞一定要选中宁的。中宁的。这个我就要说一下，这现在人工种植的枸杞，这药效实在是太差了，一定要用中宁的。出了中宁的话，这个枸杞的话，它那个药效一下就下来。当然野生的另说，野生的那人家肯定是更好，但人工的确实是中宁的好。好，到。哎，可以了。一样一层啊，感觉不太多啊，可以。这个枸杞我有个经验啊，我跟大家说啊，就是我不是说这个枸杞，现在这个枸杞你吃的是甜味儿的那种枸杞嘛，它有些人反映吃了上火，
我发现有可能是这个枸杞，就你如果泡水和喝水的话，有可能就是上火。但是受老樊的影响，老樊是陕西人啊，他说他嚼枸杞就一把一把的嚼，他说嚼了非但不上火，而且本来硬的大便可能还变得丝滑，还变软。我后来发现，有可能这东西嚼着吃，它就是有润肠通便的效果，很好吃，很甜。这个枸杞，所以我说枸杞跟这个《神农本草经》里面的枸杞可能就不是一种东西了。它一点也不苦，哪苦了？一点不苦，香甜，好吃。来，老夏，因为老师这次目的的要求是，给广大男同胞们找点福音吧，然后就巴拉巴拉出来这么一个海马。说实话，海马在老师这边学习的时候，老师没用过这东西。我一回我也没用过，没用过这东西。海马我一回也没用过。这东西没用过。本草里面他说是这种，它是性温的。啊，插一句嘴啊，老夏是山东威海来的人啊。当时他这个想这个老家的道地药材实在想不出来，然后我们说你想海里面的都是啊，山东的海马，山东这个威海的海马还是挺出名的啊。后来一查果然是。然后就是它这个性味偏温啊，所以说就是温平的，就是能起到这种壮阳的效果。再就是像妇女难产咱用不上这玩意儿用不上。主要是男子阳痿，然后女子宫冷不孕，对，这个可以，这个是可以的。然后就是，但是像这种年纪大了的妇女，就是更年期这种综合症或者是围绝经期有这种症状，有阴虚火旺症状的，这个就不能吃了，吃了可能会症状加重。然后我就从老家里边就也是找了当地，我还得现编。好了，没有现编了，这段很有剧情，这段不逼了啊！我还得现编，我去老家给你找个药店。算了，没有了。就是这个海马是我买的，这个海马是我买的，不是老夏买的。这黄芪跟那个谁，跟老陈手里面拿的枸杞全是他们自己的，就是从咱家里拿过来的。就是再加上这个，他说是这个药材可以研末，研末之后可以止血。这啥人家拿这个东西研末止血，太贵了吧？看着是这么说的嘛，可以调经止血的。然后这东西说是壮阳，但是咱说实话，咱也没吃过，也没喝过，所以说这会儿也算是一次伟大的实验了。哎，泡了试试吧。但是这个味道很不好闻啊！你们要闻闻吗？反正就是个海产品的味道。你们要闻闻吗？要试试吗？我已经闻过了，确实不咋样。反正是个就是一股骚味儿，是一股就是海产品的味道，海的味道。我家海可不是这种味道啊！你家还好，我家还好。来，海马一会儿拿2根线儿给它吊进去啊，这样啊。海马，你先拿着吧。好，我先拿。还得是对样啊，必须得一公一母，一对儿海马，原配的啊。来，老詹是湖北咸宁人。先看一下，这是炮制过了吧？它原来里面是黄的，黄金味甘平，没有毒。它主要用来补充益气、补气、养阴、补脾、润肺，还有益肾。一般生的效果不太好，煮熟了之后效果就更佳。可以与糯米一起煮粥，也可以和蜂蜜一起泡茶，尤其是入酒，可以治痛风、风湿等等，是一味泡酒的良药。哎，一块一块的。你这味药太好吃了，再不说吃完了。别吃了，我给你拿着。我来拿着。桑葚，大家都知道，好吃。我先再吃俩，可以美容养颜呀，乌须明目呀。不是非得
所以是一个，关键是它好吃呀，这是这里面最好吃的一个。我这是刚才好像是到这儿，你就没有了。也吃了一半。赶紧放进去，这不到没有了。你说就行，我倒。主要是滋阴养血。好，说说你哪儿来的？老姚啊，老姚是江苏徐州，是中国徐州。中国徐州。好，中国徐州，失敬，是从中国徐州来的啊。这个桑葚好啊，桑葚这个东西，补肝肾啊，补肝肾就完了，就对了啊。一句补肝肾胜过千言万语。提到贵州啊，大家第一印象就是山，但因为山多，所以我们贵州成为中国的一个药材大省，而天麻也是贵州的一个道地药材之一。然后贵州天麻看缔结，我们缔结的天麻梆硬，哎。个头大肉质饱满，色泽黄白半透明的方硬，气味的话特异，味甘辛温，利腰膝，强筋骨，活血脉，用来泡酒的话是非常好的啊。强筋骨，补肝肾啊，补肝肾就完了啊。补肝肾，强筋骨，这会儿让你盘子都包浆了。再来把这点也扔进去吧。我是那个咱们山东临沂市平邑县，这个是我们那边的金银花。那么这个全国的金银花主要来自于哪里呢？百度就是第一个就是山东省平邑县，很多医家说它是温的，但是其实我们那边很多人喝起来，包括我自己，有一段时间就是肠胃不好的时候，这个东西泡一点就马上就变糖。所以说它还是凉性的，还是有点寒的。然后这个东西呢，它还是治那个疮痈肿毒的。是这样啊，就是跟刚才那个枸杞一样，就是这个金银花这事儿，你如果看《本草经》里面说，它确实是说它性温。枸杞说它性寒，这个跟我们现在的认识完全是反的。但老古书里面不说啊，就目前来说。我们现在能买到的金银花，还有就是能买到的那个枸杞，绝对这玩意儿是个寒的。这东西它谁吃了它也寒，这东西它做不了假的。那个枸杞啊，它吃了它肯定是上火，它肯定是个温药，所以这东西得改。它不是说古书里面说的跟现在说的就完全一样，这个东西是要辩证的看的，是要就是进步的看。就说这个东西是叫疮家肾药啊。治各种疮痈肿毒，金银花必须得用。后来我就这个事儿，我问过我那个师兄啊，他给我的结论是什么？论就是这东西他吃了确实是个寒性的，吃了便溏啊、拉稀啊、肚子不舒服，这是肯定是它寒性的这个体现。但是呢，你如果说不想要用它的这个寒性，又想用它这个作用，怎么办呢？这个金银花它的那个植物叫忍冬啊。可以不用忍冬花，可以用忍冬藤，把忍冬花换成忍冬藤就行了，它就没有那个寒性。用它的藤，去这个治这些疮痈肿毒，量可以用到很大，100-200克100-200克的用忍冬藤，它那个治疮痈肿毒的效果就很好了。来倒吧，这个金银花是稍微反佐一下，少放一点金银花，因为金银花确实也可以泡酒，是有金银花酒这么一说法的。然后我们就给它放点金银花。铺一层嘛。哎呀，反左少为之就行了。它那个又不重，你铺一层也没劲的。听你的。灵魂之子。灵魂金银花，咱们这回这药材确实都很干净，干净又卫生，看我们这卫生条件。来了，开酒吧。还有一条蜈蚣吗？哦，把摄影师给忘了。这个我是来自湖北十堰的，这是我从家里面带来的蜈蚣。这个东西相当的好，它是通阳道治阳痿，对于广大男性朋友是非常需要的。签子罢了，咱就不讲究这个。它这个签子主要是为了形态直溜、好计数，另外就是啥，也是为了它那个好晾干。哎呀，
好气哦，弄不下去。要不用小刀吧？拿小刀吧，拿小刀刮下去，一点肉都不能浪费啊！我的海马已经扔进去了。那个海马还真是一公一母，这你咋认得？公的有蛋儿。哦，是个技术活儿。人才，这是一公一母啊，一公一母，咱给它立起来。好，给它摁进去。哎呀，完美！这个群众的力量是无限的啊，可以很强。我还说拿2根线给它吊上去，常规做法就是拿2根线给它吊进去。你看咱们这多屌！一公一母啊，这个老姚，你跟大家讲解一下如何分辨这个海马的公母。公的有蛋儿，肚子上有个袋子。这个有袋子的是公海马啊，公的。这个是没有袋子是母海马啊。好，来倒酒吧。光良酒啊，泡酒就是好。我感觉这酒够吗？好像不太够页面。酒不够，估计是不够。估计是不够，才一半。哎，厂家爸爸再发一声过来啊！今天我们这个视频录制的时候是公元2024年8月20号，在炮购7749日即举行开坛大典，颜色很好是吧？嗯，颜色很漂亮。海马是泡不到了。海马洗了个澡。洗了个澡。这咋办呢？手动艾特一下光良酒业吧。这里还有酒。来，鸣谢一下谁？鸣谢一下那个，这个是从贵州来的，就那个小马同志啊，就那个苗族的小伙哦，怎么那个给我们带来的飞天王子酒啊。好，这小伙虽然没有加入华新医社，但是他的酒我们已经笑纳了，让他也出个镜吧。感谢我们的小朋友马起无髓啊，希望你以后当一个好好的中医。来，感谢啊，感谢我们的榜一大哥马起无髓同志送的酒，开，好，感谢啊。来，把那瓶开了。要不我来吧。来，拿起来。哎，不错，我们家的海马终于从洗澡换成了泡澡了。是不是头一次看见拿这种酒泡酒的人？绝大多数泡酒都是散酒，就咱们拿瓶装酒在这里泡酒。小底座一走，这个东西啊，感觉特别像泡茶时候泡龙井的那种感觉，什么银针啊那种东西，根实力的这种。来，哇，这么快就出颜色。这个是桑葚的颜色啊。哎呦我的天！来，先闻一下。其实我不是要喝，这是倒回去呗。我就是因为喝不了酒，我才把这个泡了的，啊，知道了吧？这是桑葚的颜色。这叫什么？跟大家说一下，这叫特殊的工艺，进行一下轻度循环，知道吧？上下一沟通上焦下焦，循环7次。不行，那个海马还是有点飘。忘了。好刹车。来。哦，我知道，就是因为我这个酒放出来啊，好，哎，要不谁能喝一口吧？来，嘬一口。坐，谁来一口？没事，倒进去。来，猛倒。哎呀，我如一匹老狗。好，急活。看咱这酒，啊，喝了咱这酒，上下通气儿，不咳嗽。来，封坛。好，把这个出气孔给它拧上。这个是汇集了我们各位同学们的家乡道地药材的一壶酒。等到几月？掐指一算是几月可以喝了？7749日8月21，9月。10月就能喝了啊！10月的时候咱们开坛。
好，感谢光良酒业对本期节目的大力支持。